钟声方程式。接下来请收看经典读诵。忏主谢大众第十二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相与以能生坚固性发菩提心誓不退还，此是不可思议之力，此心此志诸佛称叹，今日为生随喜，愿未来世复得遭遇，舍身受身，愿不相离，至于菩提永为法亲慈悲眷属，今见此法机变成饕餮，至无其解，身乖其行，亲发此意，十足精于视听，然人为视众，冰炭交心，若不资戒强因，而无以获圣妙之果，诚知谬造，心不忘善，既蒙念力，同为慈亲，仰屈大众，降得道场，时运不留，忽而垂脉，原形所牵，甚会难齐，当自克力，兼以利人，卓然排群，莫追后悔。法因今耳，功报弥结，一念之善，永得资深，一向一致，无怨不获。相与人人，个个至心，五体投地，皈依世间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威德即灭佛，南无受相佛，南无多天佛，南无须夜摩佛，南无天爱佛，南无宝众佛，南无宝部佛，南无狮子分佛，南无极高行佛，南无人王佛，南无善意佛，南无释明佛，南无宝威德佛，南无德乘佛，南无觉想佛，南无喜庄严佛，南无相继佛，南无相向佛，南无众焰佛，南无慈相佛，南无妙香佛，南无坚凯佛，南无威德猛佛，南无诸凯佛，南无人贤佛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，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此道场同业大众广积法界一切友情，同一菩提心，同一菩提愿，愿从今日尽未来际，生生世世常为三宝眷属，同为智慧法亲，同为慈悲骨肉，同处修因，同处正果，音响相应，形影相随，庄严净土，历世诸佛同行同道，救护世界，接引众生，同力同作，法身本无二体，行愿意同一致，三生四智同得圆成，八解六通同一自在，饶益将来同登正觉。总发大愿第十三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相与又以今日忏悔发心功德因缘，愿十方尽虚空界一切天主一切诸天各级眷属，又愿先主一切真仙各级眷属，又愿梵王帝释护世四王神王神将各级眷属，
又愿聪明正直，天地虚空，主善拔恶，守护持咒，一切神王，一切神将，各级眷属。又愿妙化龙王、陀化提龙王、五邦龙王、龙神八部、八部神王、八部神将各级眷属。又愿阿修罗王、一切神王、一切神将各级眷属。又愿人道、一切人王、臣民将帅各级眷属。又愿十方比丘、比丘尼、室迦摩那、沙弥、沙弥尼各级眷属。又愿阎罗王、泰山府君、五道大神、十八御王、一切神王、一切神将各级眷属。又愿地狱道、一切众生、恶鬼道、一切众生、畜生道、一切众生各级眷属。又愿十方尽虚空界、穷未来际、若大若小、一切众生各级眷属。又愿若后流众生、意愿界者，皆悉令入大愿海中，各个具足功德智慧。如是三界内外无穷无尽，一切众生名色所摄，有佛性者，众等今日养成十方尽虚空界一切诸佛大慈悲力、诸大菩萨、一切贤圣本誓愿力、无量无尽智慧力、无量无尽功德力、自在神通力、护护众生力、安慰众生力、尽诸天诸仙漏力、摄化一切善神力、救拔地狱众生力、嫉妒一切恶鬼力、免脱一切畜生力，令诸众生得如所愿。众等今日又成慈悲道场力、皈依三宝力、断疑生信力、忏悔发心力、解愿释结力、自庆欢喜力、踊跃至心力、发愿回向善根力，令诸众生得如所愿。众等今日又成七佛大慈心力、十方诸佛大悲心力、三十五佛灭烦恼力、五十三佛降伏魔力、百七十佛度众生力、千佛摄受众生力、十二菩萨护护众生力、无边身观世音流通忏力、愿力十方三界六道、穷未来际一切众生、若大若小、若升若降、名色所摄、有佛性者，从今忏悔之后，在所深处各得诸佛、诸大菩萨广大智慧、不可思议无量自在神力身、六度身正向菩提、四摄身不舍一切、大悲身拔一切苦、大慈身与一切乐、功德身饶益一切、智慧身说法无穷、金刚身悟不能坏、净法身远离生死、方便身现自在力、菩提身随一切时成三菩提。愿四身六道一切众生皆悉具足如是等身，具足成就诸佛无上大智慧身。又愿十方一切众生从今日去，在所深处各得诸佛菩萨不可思议功德之口、柔软口安乐一切、甘露口清凉一切、不虚口说真实法、如实转口乃至梦中无有虚言、尊重口示范四王恭敬尊重、甚深口显示法性、坚固口说不退法、正直口具足辩才、庄严口随时随业普皆示现、一切智口随其所应度脱一切。愿四身六道一切众生皆悉具足诸佛菩萨清净口业。又愿十方一切众生从今日去，在所深处各得诸佛菩萨不可思议大智慧心，常有厌离烦恼心、猛力心、坚强心、金刚心、不退心、清净心、明了心、求善心、庄严心、广大心，有大智慧力、有所闻法、
即自开解，慈心向人，断诸怨结，住于羞耻，常怀惭愧，不计无我，同善之事，借有不失持戒忍辱精进禅定智慧之人，咸生欢喜，愿清一观，心无骄慢，不说他人善恶长短，不传彼此和合分离，所言柔软，不出恶词，叹佛功德，要学生经，爱护众生，如己无益，见有作福，不行诽谤，慈心和合，犹如圣众，同诸菩萨成等正觉。奉为天道礼佛第十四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诸天诸仙，一切善神与诸众生，有无量不可思议恩德，愿诸众生常保安乐，殷勤守护，为善侍从，何以知然？佛敕：剃头赖诈死天王，慈心拥护受持经，令闻慈悲名号者，犹如天子法尘护。又敕龙王依波罗，慈心拥护受持经，如护眼目爱己子，昼夜六时不远离。又敕阎婆罗刹子，无数毒龙及龙女，慈心拥护持经者，如爱顶脑不敢触。又敕毗留乐迦王，慈心拥护受持经，如母爱子心无厌，昼夜拥护行住具。又敕难陀跋难陀，娑伽罗王优波陀，慈心拥护持经者，恭敬供养皆足礼，犹如诸天奉帝事，亦如孝子敬父母，慈悲道场施安乐，教诸众生解法亲，后生佛前入三昧，毕竟当得不退转。若闻诸佛名号者，又闻无边观世音，消除三障无诸恶，无眼具足成菩提，诸天神王念一切，恒加劝讲助威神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诸天神王有如此恩德，护护众生，而诸众生未曾发心念报恩德，古人尚能感一餐之惠，遂舍命亡身，而况诸天善神八部神将与诸众生有此恩德，此恩此德功无边际，我等今日忏悔发心，皆是天王密加神力，讲助行人，使心成就，若不加助，如是等心早应退没。所以菩萨摩诃萨每叹善知识者，是大因缘，能令我等登见道场，若无善知识，云何令我得见诸佛？投生不足报宏慈，殒命不足报身泽，菩萨摩诃萨尚至此言，况降思以下而无报答。大众今日既未能投海殒命，则应且行勤劳，亦是报恩之见。相与各宜增道运心，知恩报恩，不可随流自返无方。如前自庆宠欲为难，难得经果，富裕何待？失此一会，知更何去？唯当勇猛，忘身为物。事成有败，如春有冬，时不待人，命焉得久？念此一别，相见未期，各自努力，等一痛切，五体投地，奉为十方尽虚空界，一切天主，一切诸天各级眷属，归命尽礼，世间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善世月佛，南无梵自在王佛，南无狮子月佛，南无福威德佛，南无正身佛，南无无胜佛，南无日观佛，南无宝明佛，南无大精进佛，南无山光王佛，南无施明佛，南无殿德佛，
南无德聚王佛，南无供养明佛，南无法赞佛，南无宝雨佛，南无救命佛，南无善戒佛，南无善众佛，南无定义佛，南无喜圣王佛，南无狮子光佛，南无破有暗佛，南无照明佛，南无上明佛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有福归命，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以慈悲力同加摄受。愿十方尽空法界一切天主、一切诸天各及眷属，平等空慧，恒德现前，智力方便，开无漏道，十地行愿，各得增名，六度修心，四等广备，行菩萨道，入佛行处，四弘誓愿，不舍众生，辩才不断，要说无穷，善权皆化，利益四身，具登法云，正常住果，奉为诸仙礼佛第十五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人各至心等一痛切，五体投地，奉为十方尽虚空界一切先主、一切真仙各级眷属，归命敬礼世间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力慧王佛，南无诸月光佛，南无微光王佛，南无不破论佛，南无光明王佛，南无诸轮佛，南无世师佛，南无吉首佛，南无善月佛，南无宝焰佛，南无罗侯首佛，南无药菩提佛，南无等光佛，南无智极灭佛，南无世最妙佛，南无无忧佛，南无十势力佛，南无喜力王佛，南无得势力佛，南无得势佛，南无大势力佛，南无功德藏佛，南无真行佛，南无上安佛，南无提沙佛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有福归命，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以慈悲力同加摄受。愿诸仙主、一切真仙各级眷属，解脱课程清净圆障，妙色湛然等佛身相，四无量心、六波罗蜜常得现前，四无碍智、六神通力如意自在，出入游戏菩萨境界，等法云地入金刚心，以不思议力环接六道，奉为梵王等礼佛第十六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重复至诚，五体投地，奉为梵王帝释、护世四王各级眷属，归命敬礼世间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大光佛，南无电明佛，南无广德佛，南无珍宝佛，南无福德明佛，南无造楷佛，南无成首佛，南无善花佛，南无吉宝佛，南无大海佛，南无持地佛，南无意义佛，南无善思维佛，南无德伦佛，南无宝光佛，南无利益佛，南无誓愿佛，南无美音佛，南无梵相佛，南无众师首佛，南无狮子行佛，南无南师佛，南无应供佛，南无明威德佛，南无大光王佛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有福归依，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以慈悲力同加摄受。愿梵王帝释、护世四王各级眷属，
六度四等，日夜增明，四无外变，要说无尽，得八自在，具六神通，三昧总持，意念现前，慈悲普覆十方四身，百福庄严，万善圆寂，三达开了，天眼具足，为法轮王，摄化六道，慈悲道场忏法卷第七，逍遥无碍，自庆当成，景元三宝是真因，相与一尊尊，普礼慈尊，奉报上天恩，南无远行地菩萨摩诃萨，南无远行地菩萨摩诃萨，南无远行地菩萨摩诃萨。初忏：七佛慈人，皈依者不堕十八之地狱，其具境界，受持者更生化乐之天宫。唯愿慈悲证明单捆，就七具之异类，作七宝之花台。愿垂无极之大悲，俯察有情之为恳。上来奉为求忏众等，修从慈悲道场忏法，今当第七卷，功课圆满。我诸众等，入忏出忏，念兹在兹，登然汇聚，贡献纯陀。今如腾矮矮之祥云，玉竹吐煌煌之锐气，钟磬响铿锵之法韵，花果成上品之家珍，贡献平凡，花成占卜，供养巍巍之善事，宣扬句句之伽陀，唱落落之玄音，赞熊熊之圣德，入默默之禅思，及种种之妙行，先生回向佛菩提，十圣三贤同正见，然后普资于沙界，四恩三友尽沾恩，出生功德，今为求忏众等，尽诸业障，获大吉祥。福愿七漏尽而七绝花开，信天朗耀，七界尽而七遮清净，苦海波沉，摧七慢之高山，了七情之妄想，获七财之法藏，度七趣之有情，化见树为七宝之香林，变业地作七珍之圣域，于业果以难逃，屈众慈而忏悔。梁皇忏七卷功德力，愿灭信人七之罪，亲证菩萨远行地，忏闻举处罪花飞，解了冤，忏了罪，消灾增福慧，龙华三会愿相逢，弥勒佛前亲受记。南无龙华会菩萨摩诃萨，南无龙华会菩萨摩诃萨，南无龙华会菩萨摩诃萨。梁皇忏七卷已全收，回向四恩并三友，拜忏众等增福寿，愿将法水洗千由，远行地菩萨唯愿哀纳受。南无登云路菩萨摩诃萨，南无登云路菩萨摩诃萨，南无登云路菩萨摩诃萨。佛法浩瀚无涯，读诵大圣经典，既能开发智慧，更丰富生命。欢迎十方大众踊跃护持本节目，护持账号19658482，19658482，户名中华印经协会。
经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